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较早困较有眠。这句话的原意是讲，咱就爱较早困的，才会好落眠，就是困好饱，安尼日时才有精神、有元气。毋过，若是有人甲你讲较早困较有眠，就表示对方有在甲你亏，也是口说的意思。比如讲，有一寡政治人物在做市长的时阵，就在笑想要选总统。事实是，伊连市长都做甲正人嫌，是凭啥物做总统呢？亲像这款人，咱就会使甲伊讲，你也是较早困较有眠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